欢迎光临。哇，我想试穿这件衣服。好的。哇，这件衣服很适合你。这件衣服很可爱，可我今天的幸运色是粉色。换一件。这件挺活泼的，可我的专运色是白色。好，再挑一款。要宽松一点的，换一件有亮片的，再换一件五彩斑斓的黑，换一件绿的、蓝的、绿帽子的，还是之前那件吧，再试试紧身一点的看看。小姑娘，这回你应该够满意了吧？这些衣服都很好，但我的钱只够买一件，所以我还是要第一件吧。